我今天是要来控诉我的爸爸妈妈，他们很离谱的婚姻。我的父母亲是一个幼稚、无聊、无知的父母亲，从小就是拖累我们。他们离婚多达了10次，前后这样子多达了10次，把我的家庭跟我的婚姻，还有我弟弟的家庭婚姻都搞得乱七八糟，让我不堪其扰。现在我已经有小孩了，我也不希望说我的小孩子被他们这对夫妻影响到他未来的那个成长。这吼，和恁看啦，因个来结婚离婚吼。 都拢这物件啦，我等下去补一这物件啦。哦，请你们评评看好不好？啊，离婚、结婚，字数一大堆啊，这么多份啊？对啊，结一次就跟你讲多达10次啊，你相不相信呢？有这么离谱的夫妻吗？最近听说又要离婚了。对。最近是为了什么代志，要离婚？讲互恁听恁的爱情。是。阮爸爸吼向阮妈妈讲，搞放屁，搞放屁。 爸爸嫌妈妈搞放屁，是，怎么会这样？妈妈嫌爸爸咕咕叫，哦，在困的咕咕叫，对，多年呢？嘿，安尼变怎啦？安尼就要吵离婚啦？啊，我这做人的是谁人？我有家庭呢，我嘛有我家己的事业呢，我可能不因这我就好啊。所以听起来爸爸妈妈有当为了一点仔情绪的唔对，就是要离婚对，然后你看哦，还真的都是办结婚离婚哦。真的啊。啊，敢有人参加？ 有嘞，就搁叫我去甲伊总结的人呢，很欢喜呢。啊，逐摆拢是中式就对了。对哦，逐摆拢是办桌安尼就对了。对。哦，安尼做家里也没那站条。那你现在是跟爸爸妈妈也结婚，也住在一起吗？有住在一起。有住在一起。我是住附近呐。啊，都是同一对。同一对。都同一对。哎呀，住无聊吼。哎嘛，我别人看买啊，讲啊，我讲赶快你。嘿，你哪里讲啊？好，所以这一段当中里面，我们请女儿来告诉她的爸爸妈妈，为什么我们经过这一段10几次婚姻的离婚、结婚，到底的为是了什么？一起来欢迎林爸爸、林妈妈来。进来了。哎呀，看啥？人家叫你出来。哦，你要讲嫌吗？嫌我讲我放屁，我放屁，啊你酒店我太会拍。放屁啦，是啊，跟到什么代志？我是。哦，你还吃啦？是啊，我外车，我是外车。老骄傲啦。骄傲，你老反正来骄傲啦，莫叫我骄傲啦。你可以找一个。哦。你叫佢啃落来。你啃，你敢要啃我？你我来啃我？啃啊！快不？ 看到你想咱唔敢烧你什么好用，咱带一罐都无。带着冇，带着冇啥，等下办。老弟母啦！哎呦，你爸爸，你跑我唔敢来拍哦，你跑我唔敢来拍哦。别笑我！来，我冇惊你啦。你大家见面都一样，都要拍。特别玩啥？现在讲我，你讲。真歹你啊！我派。外派对外派，到底外派？哎，林先生你好，没派。出去了。你想啊？这么想嘛？大家讲好清楚啦。没啥讲，离婚就离婚，没啥讲。有听无？我现在该讲啊。离婚啦！不是啦，啊，林太太你好吼，要离婚唔离婚吼，因即马恁查某囝咧遮，大家来听看卖，到底是为什么？为了什么代志？想安尼定定要离婚？就嫌你袂吼，熬放屁啦。啊，你咪就嫌伊讲吼，暗时你困着讲，袂使甲精神吼。就放在一礼拜袂煞。 一礼拜没。刚刚就去治疗嘞。哦，你意思讲足吵就对了。啊，什么人放屁袂吵？你讲我听。对。多人放屁袂吵，你讲做，你干嘛听我讲？我放屁嘛有一个风度，讲啊歹势我来。啊放出来咱就来。有人放屁，就来请人，什么叫连到讲哎，我要放屁，你大家吼，爱烧啊！无你嘛去通风的所在。啊，什么通风？你讲要通风讲我听。你唔通通门关关起来，再话声都铺着。哦，放屁有人讲吼，哎，恁大家小等下，我先放屁，恁大家笑死人！你嘛讲做人嘛做起来，他困住讲啊，你若讲去外口，去挂啊！这个老饭店无效啦，无效啦，无效啦。就是安尼啦吼，冤冤就我安尼啦，不是啦。啊，咱即马想喏，离婚才几十摆，恁查某囝咧讲我离婚几十摆，今日即马目前为着就是一个放屁，一个打呼，都靠着。死老狗，恁怎么靠？这是什么代志？我先啦。无来你也不太可怜了。老歹命，今日你老狗，我听你们讲什么？你干嘛还不按照我讲什么理智？我知影你某咧考前拢无把赛选啊。小心放事。哦，伤心照把赛就对了。哎，我相信要老，我要老出来。大家在分享。好，所以我了解，我即马是问恁两个，即马目前今仔日。一个为了要放屁，一个为了暗时啊困的打呼，所以你两个即马要离婚了对？你要离婚哟？没啊！你后摆都把伊讲个，我应了呀。应了什么意思？没啊，你点唔好解啊？
有道理，你可以讲这么直接，讲欠本哎。然后主持人，你知不知道他们2个人把离婚当作是办手续啊？哦，离婚办手续当作是他们的专长，然后筹备结婚哦，当做他们生活乐趣哦，然后搞死我们姐弟2个人是他们的人生目的。搞死你们呐！哦，对啊，你看嘛呀，你结婚大概耶，北部呢，还要我们姐弟俩去当他们的伴郎伴娘，你收赢哦，妈，我哪免做代志哦，你那不恁家就好啊嘛。我们平常讲要结婚离婚的时候，什么代志爱恁处理，恁伴郎伴娘啊，是要办桌啦，要请什么，要叫人，什么会，收小拢迄款你做就对啦。啊，你2个人就是来欢欢喜喜啦，因吼，敢若安尼结婚10外届吼，婚纱照啊，30外组啦，30外组哦，什么型的都有啦，日本的啦，台湾的啦，港式的啦，古典的啦，欧式的啦，美式的啦，每结一次婚都还要再拍一次婚纱照啊，都有。太夸张了。所以你说我们是不是搞死了？结婚手指哦，几百种啊，开个坐个让去开店啊啦，开酸椒店啦，啊无聊嘛。那他们结婚有请客吗？有啊，这样亲友会不会觉得他们是诈骗集团？所以说啊，你们刚刚是不是都看他们的笑话？我们很丢脸呢，我们这子女也很丢脸。第一次的结婚是相亲结婚呐，啊，我们这个吼爱红型的老母的哦，感觉讲相亲伤过古老了啦，伤老我，伤老我啦，伊得要来咱轰轰烈烈的跟人家年轻人一样办一个恋爱啦。讲伊嫁个是向我改错啊。哦，更小呢，因都叫我更小，哦，我贤惠，对吧？我每个看我一个好爸母人呢。我好爸母，你们当初咪相亲啊？你弟母人，我是安啦。那我来谈恋爱，唔知较有一个自主性安尼。啊，无好啊，来谈恋爱啊，无来离婚啊。哦，你有听了无？结婚无到3个月，相亲结婚哦，无到3个月尔个，讲个要来谈恋爱，用谈恋爱的啦，打算要去牵做讲要去离婚啦，第一次离婚。你敢唔知影什么啊？这谈恋爱滋味你敢唔知？你根本就唔知影半行嘛。你这样谈恋爱无5个月嘛是跟离婚啦，安尼搞考算了。你吼，伊吼袂嫌我就好啊，你免嫌甲臭手伊啊，讲你听。结婚离婚10个届，拢甲律师拢做熟的呢，再去当一个婚姻咨询专家的会长跟副会长。那有影啦，讲这有影啦，你什么疑难杂症可以来找他们？我再跟你介绍。结婚的可以来找他们。这种妈妈我们不要了啦，我们不要了啦。养老院，哪里养老院？那个吧，红能院，什么红能院？你讲什么院？什么红能院？明天就直接跟我老婆搬出去住就好了。你们两位，如果真的不行，我就把你送到疯人院去，或是养老院去。那里有很多朋友，也有很多老人可以陪你们一起过生活。我不要再管你们。那啊，那来洗也好啊。来洗啦，咱卖在我认为我养狗的。你赶紧插，我插你啦。姐姐不要走啊，还没管完，赶快回来再讲啊。不要走，我不要回去，我不要回去啦。不要一直了事啊，小姐讲好事情。什么嘛？我说我条件都已经答应给你的了，你们不让我走啊？不要，我也不要，大家都不要走。这个话跟你讲，你走去哪里啊？那你想怎样啊？我压力这么大，你干嘛说走就走？如果你要走，那我也跟大家一起。你不要讲话，你就给我待在家里面。不要，你再讲。不要再管你们了。你即嘛，你两个人，拢真正不爱我老，真正拢不爱心。我爱啊，我不爱。你赶紧叫过。你也不要去做。我嘛不爱，你嘛不爱，我嘛不爱啊。我们都不要。你们找你不要，现在来讲给你玩听。喂，你们找到呀？我无爱啦。你找鬼啊！我就跟你讲，我无爱嘛，就是无爱嘛。你跟他吵了，就是要跟你断绝关系啊。你先找白，你有责任，你就来承担啊。怎么样？你阮吵架咧啥呐？你来承担起来呀！你做什么老爸嘛？啊，来不阮两个呀，恭喜阮两个家己啊！吼，你欢喜就去结婚，你欢喜就去离婚，啊，再来叫阮来咱吵，什么吵人啦？你有这个啦，你来承担，你是老爸，我今仔你是查某囝尔，我是查某囝尔呢，你是老爸，你要承担呢，即马要安那？我无爱你啦，你就去告你老母啊！你就去告老母做伙啊！你有考虑着我无？你有考虑着我无？啊，我真细汉安尼，互恁安尼了解。如果爸妈不再离婚，不再争吵，你们不用事后去处理这些事情，你愿意跟爸妈住在一起吗？不要，也不要。对，住附近可以吗？不要。住附近可以不可以？不要，我要搬得远远的，不要再看到他们了。你们不用劝了，我们不要啦。这种父母亲真的好可怕了，我们不要啦。话都要说这么绝吗？绝哦，对啊，好绝。会不会太绝了？你们会不会太绝了？是不是气话？要不要想一想？你们没有事，我已经讲述了那么多的事件了，你们是觉得好笑，在我们姐弟两个是一种负担呢。
如果你是我们的生活就是这样子过的话，你就会觉得从小到大，你两个欢喜就要来结婚，不欢喜就吵吵闹闹要离婚，然后我们就在那边等。哎，你是要结婚还是要离婚？谁啊？谁要来补你们这些啊？你是一个男人，你是老爸，你要担当。不用你们照顾啦，我还是有工作能力的，我不需要你来搞照。还是讲哦，爸母甲恁扣劝，讲留喺厝，大家一家伙大做伙。啊，你又到尾走，做你照来。查某人欺骗，我互你扣，免扣因啊。老的，这个经过10岁，这吃了不好囝，过来2老以后要他就好啊。免惊，你走，做你走。不能各退一步。老呀，又在演戏了，又要和好了。哦，所以他们看在眼里演戏跟我们看的不一样。我们看到这样子不要爸爸妈妈，我们是觉得很气，就是说儿子女儿怎么可以这样做？可是他们看多了，他们已经受不了这个，已经是几十年下来的一种方式的。所以你看，妈妈哭一哭，现在又不哭了。那是你上好啦，咱囝拢卖啦，我就好啊，老的啊。够单你就知，我会讲啦，我甲你某会去离婚啦，到时拢厉害啦。你若那么厉害，我还不够，可就第二我跟你讲，你要玩干呢，快点去查我，快点去查我的查被离婚哈，我有头会就要张头会，啊你个头会，无你袂发动了，你结婚的时候，我要动，为什么会要动呢？是啊，啊你怀疑什么有查我哪有？我没有怀疑啊，你是介意的，我怀疑啊，你要发动，我哪有什么会？你情况没啊？没有啊，奇怪，对，啊你不然讲我婚叫你老袂发动。你先别爱动，啊你要做一点，啊，就免搞浪漫。你搞什么浪漫嘛？啊你就想我搞做，就只搞人家。台湾的家只要大家跟你情投会，没有错的，啊你只搞不了。